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杰森视角。逢川必反的《纽约时报》也承认，伊朗战争撕裂了中共的经济基础，这是怎么回事？有人为何称川普的伊朗策略是神来之笔？5月1日，川普正式给美国国会递了一封信，说自从4月7日他下令停火以来，美军和伊朗之间没有再发生交火，而且2月28日开始的那场敌对状态已经终止。川普这封信不是真的宣布和伊朗停战，而是在展现一套老练的法律和政治操作。5月1日这个时间点正好撞上了美军对伊朗这轮军事行动逼近美国战争权利决议60天关口的时候。这个法是1973年越战阴影下国会为了防止总统把美国拖进长期战争而给白宫套上的一道缰绳。说白了，总统可以先动手，但不能无限期的打下去，打到一定时间就得回来面对国会，面对授权，面对责任。川普嘴上一直对这套法律很不服气，甚至认为它本身可能违宪，但这一次还是照着程序走了，而且特意把敌对状态终止这句话正式塞进国会档案里。这个动作的真正意义不是认输，也不是收兵，而是把那只60天的法律时钟给按暂停了。关键是川普在这封信里根本没有表现出彻底收手的意思，相反，他明确强调自己仍然保留作为美国3军统帅的一切选项，包括在必要时继续动用驻中东的美军对伊朗实施打击。华尔街日报5月1日的社论也点得很明白，川普现在对伊朗的主轴策略依然是封锁、施压、逼起让步，同时保留必要时恢复军事打击的可能。川普不是在撤牌，而是在重新洗牌。所以从这个角度看，这封信的真正作用是为川普争取更多时间、主动权和法律空间。但是这封信从一个侧面也说明，至少在眼下这个时间点，热战并不是川普最优选的选项。这一点其实并不难理解，上期节目我就谈过，美国现在没有太大必要重新点燃对伊朗的全面热战，不是因为美国突然心软了，而是因为他已经摸到了一种比热战更舒服、更省力，而且更容易长期维持的打法，那就是在海上封锁。这一招正在发生实际效果，而且不是象征性的效果。换句话说，美国现在不是在跟伊朗赌一场高烈度消耗战，而是直接掐住了伊朗最关键的输血管。这对美国来说划算得多，因为热战从来不只是轰炸几轮那么简单，它意味着更高的人员风险、更高的弹药消耗、更高的升级概率，还意味着你要不断为下一轮行动补库存、补部署、补政治正当性。封锁就不一样了，它本质上是一种低接触、高施压的打法，它照样能把伊朗拖进财政窒息、贸易失血和战略焦虑。可对美国来说，自己的风险和消耗却被控制在更低水平。重新回到热战，对美国来说绝不是按下按钮那么的低成本选项。美国金融时报披露，伊朗革命卫队在2024年底秘密买下一颗中国卫星，代号 TEE-01B， 由中国公司地球之眼制造发射。同时，伊朗还拿到北京航天玉星公司的地面站，打通了从天上到地下的整条情报链。这个卫星专门协助伊朗监控美军在中东的基地，比如3月13日到15日，这颗卫星刚刚拍完沙特舒丹王子空军基地，3月14日那个基地就遭到了伊朗的无人机和导弹的攻击。CNN 在5月1日根据卫星图像和美国及海湾国家消息人士的调查提到，伊朗及其代理力量已经在中东8个国家至少打击了16处美军设施，有的基地短期内已经无法正常使用。伊朗专门挑那些性价比最高的目标打，包括先进雷达、通讯系统和部分飞机，这些东西都很贵，也很难短时间替换。军事时报还提到，这场战争中已经有13名美军阵亡，另有400人受伤。
你如果按传统战争损失去算，美国当然还是占了绝对的上风，但现实政治不是这么运作的。美军任何伤亡都会立刻成为川普政敌的攻击材料，对川普政府形成压力。另外，再加上4月29日五角大楼代理主计长赫斯特在众议院军事委员会作证时说，对伊朗战争到目前为止已经花了大约250亿美元，而且大部分是弹药开支。连支持强硬路线的《华尔街日报》社论都提到，美国政府内部已经有人在释放美国弹药库存吃紧的消息了。纽约时报更是援引内部估算说，美国这2个月已经打掉了大约1100枚原本为应对中共而准备的远程隐身巡航导弹，另外还发射了1000多枚战斧巡航导弹、1200多枚爱国者拦截弹，以及1000多枚其他精确打击弹药。说的再直白一点，再这么打下去，问题就不只是钱，而是美军在全球其他方向，特别是在台海方向上的战略准备会不会因此被拖下水的问题了。所以美国当然不是不能打热战，而是热战对他来说绝对不是一个低风险零后遗症的选项。相比之下，海上封锁这张牌才是当前川普手里最舒服的牌。伊朗是靠石油输血活着的，你只要把他的石油出口卡住，卡的就是他整个政权维稳的命脉。华尔街日报5月1日报道提到，美军封锁线已经基本卡住了伊朗多年赖以生存的影子船队，那些原来靠关掉定位在海上偷偷转运，再把石油卖给中共的船，现在一艘都突破不了美军的封锁，有的甚至被一路追到印度洋。美军中央司令部表示，目前至少已经有45艘为伊朗服务的商业船只被迫掉头或者返航，而且没有证据显示有任何伊朗石油成功穿过封锁送到了中共买家手里。这种手法可以说在完美复制抓捕马杜罗之前围困委内瑞拉的做法。有报道说，伊朗现在在尝试把部分石油改用铁路送往中共，这个动作与其说是创新，不如说更像是绝望。为什么？海运之所以长期是石油贸易主通道，不是偶然的，而是因为它便宜、量大、持续性强。铁路和公路不但运量有限，而且成本更高，最多只能解决一点边角料，根本不可能替代100万桶级别油轮的大宗运输。更何况中共那边长期吃伊朗石油的就是山东一带那批所谓茶壶炼油厂，他们买伊朗油的逻辑很简单，就是图便宜。现在你让他们去接那种陆路运过来，运输成本被抬高，运量又上不去的原油，他们哪里扛得住？所以伊朗现在想靠铁路、公路把石油往中共送，最多只是一种姿态，不太可能成为真正的救命稻草。这件事从另一个侧面也狠狠打了中共和习近平的脸。中共这些年一直把一带一路吹成改写全球贸易格局的大工程，好像陆路通道一铺开，能源安全、供应链安全就都解决了。可真到了这种需要大规模、低成本、持续性能源运输的硬仗时，你就会发现那些看起来很宏大的陆路通道根本替代不了成熟的海运体系。还有人会问，霍尔木兹海峡不是还被伊朗封着吗？这不说明美国也没完全得手吗？问题就在这里，你如果从美国的利益结构去看，你会发现霍尔木兹海峡关闭带来的主要痛感其实是欧洲和亚洲国家在承受，对美国不是没有影响，但那个疼痛感并不强。经过霍尔木兹海峡的液化天然气 83% 流向亚洲市场，中国、印度、韩国是最大买家，欧洲也会跟着承受全球能源价格上升和供应链重组的压力。2025年，美国从整个中东地区进口的原油只占美国全部原油进口的 8%， 而且美国今天本来就
不是必须依赖这些石油。美国已经是世界最大的能源生产国，霍尔木兹海峡关闭让全球油气价格上涨，对很多国家是坏消息，但对美国能源产业来说反而带有明显的利好。眼前它可以扩大高价出口，让美国能源企业赚得盆满钵满。长期看，霍尔木兹海峡被关闭，提醒很多如日本这样的亚洲买家重新考虑过度依赖中东石油的能源策略。这对美国能源企业来说是重新洗牌全球能源流向的绝佳机会。这也解释了另一个常见疑问，那就是封锁霍尔木兹海峡会不会反过来把国际油价推高，最后给美国自己造成更严重的通胀压力。这个担心不是完全没有道理，但远没有很多媒体说的那么吓人。伊朗每天的石油产量大约是300万桶，虽然不是一个小数字，但也绝对不是一个弥补不上的大窟窿。首先，美国自己就在增产，在高油价的刺激下，美国产量只要增加 7%， 那就是额外每天100万桶的原油进入国际市场。其次，委内瑞拉在被美国接管能源出口秩序后，出口量也是在明显增加。4月份石油出口已经升到了每天123万桶，比3月份再涨了 14%， 创下2018年以来最高水平。那么第三，美国政府4月17日又延续了俄罗斯受制裁石油的临时豁免，让部分俄罗斯油继续流入世界市场。这个决定同样对压住国际油价飙升起到积极的作用。但这里最关键的还是第4个消息，来自阿联酋。4月28日，阿联酋突然宣布退出 OPEC，结束了他59年的成员国身份，这个决定在5月1日正式生效。OPEC 中文叫石油输出国组织，1960年在巴格达成立，最早由沙特、伊朗、伊拉克、科威特、委内瑞拉这5个国家联手搞起来的。它成立的初衷只有一个，把石油定价权从西方那几个跨国石油巨头手里夺回来。OPEC 的威力在1973年第4次中东战争时充分展现出来。当时 OPEC 里的阿拉伯成员国对支持以色列的西方国家实施石油禁运，造成国际油价一夜之间翻了4倍，引发全球经济大地震，让以美国为代表的西方国家陷入滞胀10年。这就是著名的第1次石油危机。那件事让全世界第一次意识到，谁控制石油，谁就握着全球经济的命门。在巅峰时期， OPEC 的产量占全球石油市场的1半，但随着美国页岩油革命、俄罗斯石油工业的崛起，以及加拿大和巴西原油产量的上升， OPEC 在全球能源市场的份额一路滑到了今天大约 33%。 为了保住影响力，2016年 OPEC 特意把俄罗斯等10几个产油国拉了进来，组成一个更大的叫 OPEC 加的组织。这个组织的核心打法就一个字儿：限，靠给每个成员国分派生产配额，人为压低国际原油的供应量，从而把油价给控制住。此时此刻，阿联酋为什么会突然宣布要退出呢？一句话，憋屈太久了。过去10年，阿联酋国家石油公司砸下1500亿美元扩张它的产能，把每日产能一路推到了485万桶，目标是2027年冲到500万桶。可 OPEC 加给它的配额却只有320万桶，也就是说，阿联酋将近1/3的产能被配额硬生生按在地下，投了那么多钱，井也打好了，却不让你抽，换谁能咽下这口气？而更关键的是时机。伊朗战争爆发后，伊朗打的最狠的目标之一就是阿联酋。可在 OPEC 里拿最大份额、向来主导阿拉伯石油秩序的沙特阿拉伯，却没有对阿联酋做出什么实质性的救助。与此同时，霍尔木兹海峡受阻，油价冲高，美国能源公司在 OPEC 体系之外不断增产，赚得盆满钵满。阿联酋自己
又恰恰有一条石油管道，可以把本国石油直接送到霍尔木兹海峡之外的港口去卖。新仇旧恨加上现实利益，这一下就把阿联酋逼到了一个念头上去了。凭什么我守着产能，守着机会，却还要陪你们一起耗？于是他掀桌子了，不玩了，退群。阿联酋这个退出 OPEC 的公告的历史意义极其深远。首先，它削弱了 OPEC 对全球石油市场的控制能力。阿联酋是 OPEC 第3大产油国，更重要的是，它和沙特一样，是少数几个手里还握有备用产能的国家之一。它一走， OPEC 未来的调控工具就少了一把锋利的刀，今后几乎只能依赖沙特一家撑场面。那么其次呢，它可能引发连锁反应，卡塔尔、印尼、厄瓜多尔、安哥拉这些国家都退过群。如果阿联酋退得成功，产量上去了，收入也上去了，那其他长期被配额压着的国家会不会也开始心动呢？那么第三，这还是一个明显的地缘政治信号。阿联酋这些年和美国、以色列越走越近。2020年，他和以色列签了亚伯拉罕协议。在这次伊朗战争期间，以色列还在阿联酋境内部署了铁穹防御系统，直接派自己的军队帮助阿联酋拦截伊朗导弹和无人机。患难中的朋友才是真正的朋友。一边是沙特对他的遭遇反应冷淡，一边是以色列给出实打实的支持。阿联酋此时退出 OPEC， 是从沙特主导的阿拉伯阵营里抽身出来。从政治上看，它更像是一份向美国和以色列投靠的宣言。就这一步，对川普政府就太重要了。美国一直对 OPEC 都看不顺眼，川普已经骂了他好几年了。阿联酋这一走，简直就是给川普政府送了一个大礼包。因为阿联酋真实产能是485万桶，目前只能出320万桶。一旦它退出 OPEC 并逐步增产，未来理论上每天最多可以额外释放165万桶原油进入市场。你把这些因素放在一起看，阿联酋未来增产，再加上美国增产，委内瑞拉出口回升，俄罗斯出口豁免，这几件事放在一起，就会发现国际市场并不是完全填不上伊朗被封掉的那部分缺口。虽然这些增量不会一夜之间全部兑现，但他们对稳定市场预期、稳定中长期人心作用非常大。也正是因为如此，尽管霍尔木兹海峡面临长期被封的现实，国际能源价格却没有一路失控飙升。问题走在这里，其实已经越来越清楚。川普现在真正满意的不是热战，而是封锁加时间这个组合。川普要的不是一场更响的爆炸，而是一个更稳的结果。不过，如果我们把这盘棋再往前看一步，就会发现川普现在对封锁伊朗真正满意的，恐怕还不只是伊朗本身。更大的厉害之处在于，他过去这1年多在国际上挥出去的很多棍子，看上去像是分别处理不同的问题，可最后顺着结果一看，这些棍子越来越多都落在了同一个地方，那就是中共的廉价能源。中共目前这套经济模式说到底是靠制造业导向、出口导向、低价竞争导向。这样的经济体系最关键的底盘是什么？不是宣传机器里天天吹的什么制度优势，而是非常现实的便宜能源、便宜原材料、便宜运输。这3样才是中共能维持世界工厂地位，还能把全球订单往自己这里吸的底层条件。一旦廉价能源这条命根子开始被人一段一段掐住，那么中共整个低成本扩张模式就会出现越来越清晰的裂纹。像中共这样的僵化的权力，最怕的就是逼他做巨大的经济或政治转型，因为目前的中共体制已经失去了适应变化的能力。过去这些年，美国制裁俄罗斯也好，制裁委内瑞拉也好，制裁伊朗也好，最后反而形成一个很讽刺的局面，就是中共总能在旁边捡便宜，别人被制裁，
他去吃折扣油；别人被孤立，他去谈更低价格。世界越乱，中共越容易在夹缝里捞到廉价能源红利。但这个格局自从川普重新上台之后开始发生变化，而且这种变化不是口号式的，而是通过一条一条通道、一个一个节点、一次一次交易机会来实现的。先看委内瑞拉，川普今年1月份把马杜罗抓捕到美国后，和他扶植的委内瑞拉政府达成了对委内瑞拉石油出口的管控协议。以前中共最喜欢的就是委内瑞拉那种在制裁阴影下不得不打折甩卖的重油，便宜、量大，还带着灰色交易空间，最适合中共那套低价炼化、低价制造、低价出口的老路子。可现在不一样了，公开信息显示，委内瑞拉今年2月原油出口一路短暂下滑，一个重要原因就是原来那个最大的中国市场一下子塌下去了。到了4月份，委内瑞拉出口反冲到了2018年以来最高水平，而新增出口却主要流向美国、印度和欧洲。油不是没了，而是不再像以前那样可以让中共舒舒服服低价大口吞下去了。直接结果就是中共立刻没了委内瑞拉这条给他长期补血的廉价油源。再看巴拿马，前段时间在川普政府的压力和暗示下，巴拿马政府把巴拿马运河港口的权益从受中共影响的公司手里收了回来。中共对此非常恼火，立刻展开报复，近期对几十艘在巴拿马注册的船只在中国港口附近实施扣押或阻碍。4月2日，美国国务卿卢比奥还专门发声明公开指责中共这种行为，为巴拿马站台。这件事的关键不是巴拿马会不会让中共船只通过的问题，而是中共过去那种我能控制西半球关键航运节点的优越感已经被打碎了。中共以强凌弱的立刻报复巴拿马，而美国国务卿直接对此做出回应。这些互动本身就说明，巴拿马这条线已经成为一场硬碰硬的大国博弈的战场了。我们前面提到，在霍尔木兹海峡被封后，美国和加勒比海的委内瑞拉向亚洲输送石油的通道正成为国际能源运输的新主干线，而巴拿马运河正是这个主干线上的最重要的关节点，让巴拿马运河因此收费大幅提高。有些船只为了获得优先通过运河的权利，不惜支付数百万美元的加急费。委内瑞拉今年跟着美国走了4个月，收入是大幅提高，而巴拿马去年选择跟着美国走，现在也是大赚了一笔。而中共偏偏在这个时刻，因为所谓的情绪和面子而选择和巴拿马政府在全世界翻脸，这无疑让中共在未来的能源主通道问题上处境变得非常别扭。至于伊朗这条线，我们前面已经讲得很清楚了。表面上川普政府封堵的是伊朗海运，实质上封堵的却是中共另一条廉价能源输入线。到5月1日为止，公开信息显示，过去多个星期里，没有一条伊朗油轮成功穿过美国的封锁，把石油送到中共买家手里。更进一步，美国不只是封海上通道，它还顺着这条线往上查。4月24日，美国直接制裁了一家购买伊朗石油的中国炼油厂。4月28日，美国财政部又制裁了和这些炼油厂做生意的银行，并且已经向2家中国银行发出警告信。也就是说，川普政府现在打的已经不只是伊朗本身，而是在打整个中共长期依赖的灰色能源采购体系。最后再看俄罗斯，有人会说，川普放宽俄罗斯原油在国际市场上的买卖，不是在变相帮俄罗斯赚钱吗？这话不能说全错，但如果你只看到这一层，就还是看浅了。美国这个决定带来的另一个直接结果是，俄罗斯的原油不再像以前那样只能高度依赖中共和印度这几个固定买家了，而是能够重新在全球市场寻找更多买家。买家一多，中共过去那种别人不敢买，只有我敢买，所以我能狠狠压价的优势就会被削弱。最近已经有报道提到，中共的中石化
开始买俄罗斯原油来替代中东原油。在伊朗战争爆发前，俄罗斯原油给买家的折扣每桶至少有$10。可现在美国放宽交易限制后，俄罗斯方面已经不再愿意给那么大的折扣了。你看，表面上看是放松，实质上看却是在削弱中共长期最擅长的套利空间。有人可能会问，川普这个政策让入侵乌克兰的俄罗斯拿到更多的卖油钱，这不是在变相鼓励俄罗斯继续打乌克兰吗？其实现在俄乌战争的关键已经发生了变化，决定战场优势的关键因素已经转向了技术层面。乌克兰今年的无人机产能已经突破了700万辆，在最近的一次战斗中，乌克兰甚至不用真人士兵冲锋，而单纯靠无人系统就拿下了俄军的一个阵地。换句话说，这场战争已经越来越不像过去那种谁钱多、谁炮多、谁人多、谁就稳赢的这概念了。钱当然仍然重要，但它已经不能自动转化成决定性的战场优势。俄罗斯即使因为高油价和豁免多赚些钱，也未必能像过去那样直接把钱换成战场上的胜利。把委内瑞拉、巴拿马、伊朗、俄罗斯这4条线放在一起，你就会看到一个越来越清晰的趋势。过去中共最擅长的玩法就是别人被排除，我去当最占便宜的买家。现在川普政府通过一系列看似互不相干的战略和策略调整，正在把中共这种套利空间一块一块收回去。伊朗战争开始后的这2个月，中共手里的大量石油储备确实给中共提供了一点缓冲，但缓冲不等于免疫。中共自己透露，他手里大约有14亿桶石油库存，但按现在这种消耗节奏，大概只能够支撑半年左右。接下来，中共面对的将是石油和相关成本上升的持续压力。油贵了，塑料就贵了，物流也就贵了，工厂扛不住，就业就扛不住，就业扛不住，内需就更是雪上加霜。最近多家西方媒体都用伊朗战争暴露中国经济裂缝这样的标题来描述这种变化。报道提到，4月的前19天，中国零售汽车销售同比暴跌26%，其中汽油车销售更是暴跌了40%。被中共统计局大量修饰过的3月零售数据也只增长了1.7%。南方多家玩具工厂因为塑料成本飙升，再加上川普关税等多重压力而倒闭，甚至引发工人上街讨薪。这些都说明，能源不只是能源，它是成本，是制造，是订单，是就业，是整个社会稳定的连锁反应。当然，从台湾的角度看，中共储备油被不断消耗绝对不是坏消息。中共越需要把精力放在内部稳盘，放在能源安全，放在产能成本，放在社会就业，他对外的战争冲动就越容易被往下压。口号当然还是会喊，军演当然也不会停，但真正敢不敢把野心再往前推一步，那就是另一回事了。川普上台后的一系列政策，有些当时看上去甚至有些随性，比如他在上任之初突然对巴拿马就运河问题高调施压，比如他突然就抓捕了委内瑞拉总统等等。但是此时回头一看，他陡然发现一个庞大的网却已经扎扎实实地造在了中共的头上。我其实并不认为川普本人真能神机妙算到如此地步，我只是相信他是在顺天意做事。目前川普政府借着伊朗这条线，把中共过去赖以维持低成本扩张的几条廉价能源通道一条一条收紧。表面上他没有直接对中共全面摊牌，可实质上中共已经开始感到那种越来越真实的压迫感。这种压迫感将成为5月14日川普在北京和习近平见面的背景主旋律。好，今天杰森视角的节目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希望大家能够订阅和推荐杰森视角，
以及杰森新闻快递这2个频道。